挑战全网最坚韧的头发。只见男子用头发吊在飞机上，支撑身体飞行。这段真实录像拍摄于1926年，镜头中的男子名为基德。只见工作人员正在为男子做准备，将麻绳系绑与头发固定住。俊俏男子自信一笑，看来他也乐在其中。2个工作人员踩在半身高的油桶上，一人紧握着木棍的一端，扛起至胸前，另一人配合举起木棍，缓缓抬起，达到一高一低的效果。这是在模拟螺旋桨转动。俊俏男子双腿微曲，悬于半空，双手弓起，双拳紧握，不觉间果然自发地转了起来。你以为这就是极限吗？基德又想出了一个进阶版玩法，从木棍变成了飞机。基德挂上粗麻绳，一跃登坐在飞机机翼上，蓄势待发。飞机升入半空，偌大的农田和村庄逐渐缩小，高度达到了预期。俊俏男子便缓缓爬下机翼，触到飞机的轮子，摸着横杠，一步一个脚印，踩着绳索，自信从容而下。这一幕简直惊心动魄，没有任何防护，男子跃入半空，双手紧握麻绳，顺绳而下。飞机平稳地飞行着，当一切准备妥当，他松开一只手，感受飞机飞行时风的温度。这一切固然惊险，俊俏男子却毫不畏惧，时而吹哨，时而大声呐喊。还有谁的头发能和自己比？